大家好，我是阿阳，现在带着我女儿看一下。我女儿总是咳嗽，有点发烧。哎呀，我女儿想到外面去，不想到这边来。看小脸都红彤彤的。我女儿打完针，给她换完衣服，等下午还要去给她打一针，要打2针。咳嗽。啊？好吃嘞？这里面好吃的多不多呀？你打开叫爸爸看看呀。哟，鞋子会鸣啊！你打开让爸爸看一下有没有好吃的，打开，好不好？这里面有糖没有？我家那个。好，叫我看看哈，打开吧，我看看有没有好吃的。快点！哇，好多好吃的呀！哇塞！那里面有没有钱？有。你拿出来让我看看，好不好？掉了。我捡起来，好吧？你快拿出来，让我先放到这上面，我看看有没有钱。哎呀，我女儿有钱，你把这个吃的全部拿出来，好不好？好。啊，好，放在这桌子上，倒在这上面，对，倒在这上面。你钱呢？哎呀，掉出来了！哇，真有钱！哎呀，还有钱呢！哎呀！哎，这巧克力还是从咱们那边国内带过来的，看，中国的巧克力，对，看，来的时候带过来的，看一下有没有钱。好了，看一下有没有钱。哇，有钱！啊，这谁给的钱呢？妈妈给的。还有没有啊？哦，没有啦。哎，我今天刚换的，今天中午刚换的衣服，早上换的，不是中午，现在不换了。怎么了？呀，钱掉了！我给你捡起来，给我女儿做了这个鸡肝，在这吃这个鸡肝呢。哎呀，烫！这个。傻大鸡也可以多吃一点，现在吃这个鸡肝对它也比较好。啊，你也可以吃啊。热不热？不热。哎呀，不热才怪，刚出锅。刚刚我出去就带了一点这个鸡肝，然后就做了一下，也不知道好不好吃，只放了盐，什么调料都没放。啊，刚才傻大鸡说。这个盐有点少了，我又拿了盐，还要撒了一点往上面。现在在这吃呢。我女儿的头发刚刚给她抹了那个抹了一点油，那个油是那叫什么油啊？那是我们家断水了，因为我们这个抽水机啊，只要一打开，这个闸就自动跳下来了，所以说这2天准备换是这个容易跳下来。一跳下来，然后这个灯还有洗手间的灯都不亮了，所以这2天换一下。不好吃？吃吧，多吃一点。我说给我老婆买点那个我说给她买一点那个牛肝或者羊肝让她吃呢，她不吃，特别是羊肝，我老婆受不了。我老婆很少吃那个羊肉。一般情况下吃牛肉吃的比较多。昨天给我女儿打针了，打了2针，今天也打了，今天打了1针，现在刚刚没多久，差不多有1个小时左右吧，把那个药吃了，现在不怎么咳嗽了，也不发烧了，现在好很多了。医生说让我女儿吃点肉，我女儿最喜欢吃肉了，看给她扎的头发。又给他换了套衣服搞湿了，他刚刚喝水呢，然后在那说话呢，没想到喝水，然后他往旁边一看，直接把这个水和到衣服上面了。等一下我们要出去办点事情，然后顺便给我老婆再打1针。现在我们家这个水不多，然后这个总是跳下来，这个房东说，他说这2天他不在这边，这2天都回来了，回来之后
他给我们换了，把这个电表，不是电表，这个开关，这个开关时间也长了。房东说这个差不多10年了吧，这个。我们楼下那一家也是这样，只要是一抽水，然后就开始跳闸。这是啥呀？这是什么？啊？啊？这不好，怎么不好？这水本来就少啊，这水本来就少啊。昨天给我女儿洗了澡，我丈母娘说她头上有点油，鲁淑琴头上，哎。几百岁 ？Yes， 几百岁？啊。哦。几个？下面那个啊，下面那个抽水机儿，那个闸，房东给那个下面那一家给他钱，让他换，他的已经换好了。到时候他说让下面那一家给我们2000，让我们自己去换。这个今天把它换了之后，然后就可以抽水了。明天我估计可以抽水了，因为明天来水。他们这边上面有个水库，那水库就是2天来一次水，昨天来了，今天来不了水，明天才能来水。我老婆还有我丈母娘、我女儿他们3个去外面打针去了，顺便到那个药店去买那个打针的那个药。因为我老婆她必须要每个礼拜是打3次针还是打2次针？上一次医生跟她说的，让她打，然后就是这个月打了，下个月不知道还要不要打，医生说到时候看情况。现在他们去了，等一下打完针就回来了。我刚才跟我老婆说，你回来的时候顺便再带点那个菜，家里没有菜了，带点那个土豆、胡萝卜这之类的。等一下他们就回来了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录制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视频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是阿阳。